我的程式已经完成，不过里头有错误，我一直找不出来。我把我的程式放在修改前，我用了 ChatGPT， 它帮我成功的修改。不过它到底修改了什么？我想要学习。我把它修改的放在修改后，贴上之后，我来分析看看彼此之间的差异。点选往下滑，我发现了原来我原本的时间间隔的函式写错了，我用的是 interval time， 但它帮我修改了是 set interval， 所以它帮我删除掉了 time， 新增了 set， 那我成功的能够执行这个程式的内容。这里我就直接做笔记，把它学习起来，提升我的程式编修的能力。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CWC Channel。生成式 AI 工具已经完完全全的融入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尤其在学习方面，这些 AI 工具确实是可以提升我们的学习效率。但是由于懒惰的关系，许多人没有仔细的去学习 AI 所提供的资讯，而是直接的复制贴上。虽然可以找到正确答案，但是你自己却没有学习到了，反而在未来会过于依赖 AI 的工具，而自己的能力却没有提升。因此，本频道独家的开发了一个非常简单的前后差异分析系统。这个工具可以去显示你所之前提供的资讯以及 AI 工具所产生后的结果之间的差异比较。透过这种差异的比较，你就可以知道之前在想法上的不足、问题，或者是可以改善的地方。因此，这个小工具对于学习将会是非常的有帮助。那这个工具免费的分享给大家一起来使用，提升你的学习效率。那这个影片会分成2大部分，第一部分我会来介绍前后分析的 AI 学习工具，让你知道如何使用。第二部分我会来说明我是如何去开发这个工具运作过程以及最后的结果。好，那这个影片现在马上开始。首先，影片第一部分来介绍这个前后分析的 AI 学习工具。网页的连结你可以到影片的资讯区，点选下去之后，就会来到了这个网页。使用的方式非常简单，只要把你修改前的资讯放在左边，生成式 AI 所产生后的结果放在右边，按下差异分析，它就会去让你了解有什么样的变化。好，在这边修改前，我有一个句子，就是 AI 差异分析工具 by CWC Channel。现在呢，我在修改后这边也加入了一个句子，一模一样。当这个结果是一模一样的时候，按下差异分析，它并没有什么样的差异，所以完全没有什么新增或删除。修改后这边我加入了生成式 AI， 我按下分析，它这里就会多出了绿色的文字，这个绿色就是新增的，所以修改之后它会有新增的文字。另外，如果这边我有做任何的修改，例如在修改之前这里是频道，修改后是 channel， 按下差异分析，它就会去显示出有哪一个文字是被删除的，也就是频道被删除，那新增的是 channel。 好，这样子就能够清楚的了解有哪些是新增的，哪些是删除的，我们就可以从中来学习彼此间的差异，来了解什么不足，需要学习或者是可以改进的地方。之前本频道有发布了一个影片，是有关于 AI 网页程式设计的对决，那我有写了文稿，这个是我之前所写的文稿，写完之后呢，我有请 ChatGPT 帮我润稿，那我现在就把润稿的结果放在右边。从文字方面，我原本的文字稿是255个字，新增到了263个字。那到底彼此之间有什么样的差异？按下差异分析。首先一开始我写的文字是：现在的 AI 对于程式编辑的能力都很强，输入好。但是呢 ，ChatGPT 觉得我的这段文字写得不好，所以他帮我改了。如今确实是更好了。人工智慧，我写 AI， 他帮我改成人工智慧在程式编码方面展现出强大的能力，所以跟我之前所写的文字意思一样，但是文笔更好。那我这里写的是输入好指令，他帮我改成只需提供良好的指令，确实写作能力比我强很多。那 AI 都能够，他把我删掉，改成便能快速的生成，变得更精简有力。那这里我写了，不过生成式的品质好坏不一，这个文章要来分析哪个能力最强，他把我通通删掉，然后改成这个。然而生成品质千差万别，本文主旨在分析哪款人工智慧在网页开发方面最佳，所以它论稿结果确实是比我原本所写的文章来得好太多。在这里我就可以完整的了解它到底帮我论稿了哪些东西，同时我有哪些字写得不好，它帮我删除掉了。然后这边我所写的是对决的方式如下，它帮我改成比赛将以以下的方式进行，确实是比较清楚。最后它也会汇整删除的有几次，
然后新增的有几次。在程式编码方面，你也可以透过差异分析来学习。这里我设计了一个数位时钟，这个数位时钟整个程式非常的简单，不过这个程式可以再更精简。我想要透过 ChatGPT 来了解如何精简这个程式。我先在左边这边放入我之前所先设计好的程式，右边这边我来到了 ChatGPT， 我根据它所提供的更新的程式，我把它复制下来。接下来我到了修改后这边，把它贴上。在字数方面确实是比较精简，94比83。接下来我按下差异分析，它就会去显示两者之间的差异所在。没有颜色变化就是没有差异。这里它出现了第一个差异，它把 update clock 原本我的函数把它删除掉了，所以它就是把两个不同的函数把它整合在一起。在原本的程式你可以看到，我这里有 update clock， 这里还有 set interval， 它是两个不同的函数，它现在把这两个函数整合在一起，所以 set interval 现在整合了第二个函数在里头，所以这是去抓时间，时间抓完之后，这里它就设定1000毫秒，那这里的原本的程式全部都删除掉了。所以透过这样的分析结果，我可以很快速的了解它新增的 set interval 在这里，同时它删除了原本旧的程式以及其他的程式。那这样子我就可以来学习如何来精简程式。最后呢，它删除了总共有19个，新增了9个新的程式内容。好，影片的第二部分我来说明我是如何来设计这个差异分析的工具。首先一开始当然就是需求，我发现我在学习方面有偷懒的现象，因为复制贴上太方便了，所以我就开始来思考如何来提升学习的效果。所以我就来想到说，可以来分析这个差异。透过差异，我就可以来知道说有哪些是我必须要改进的地方，哪些是可以学习的。所以呢，我就来问 ChatGPT。所以第一个我就询问了，请问有没有什么样的 JavaScript library 可以去比较前后文的差異？按下送出，那它就直接说明了有哪些工具可以使用。那我就根据它所提供的资讯，我发现呢，这个 diff-match patch 这个可能是比较强大，因为它这里有写了强大的差异比较函数库，而且是 Google 开发的，应该是比较可靠。所以我就来搜寻看看这个 library。好，搜寻了之后，我发现了它有一个 GitHub 的网站，点选下去，它有提供了它相关的资讯，其中呢，它有一些 demo， 所以呢，我就按下了这个 div， 那它这里就蛮类似我想要的东西，就是文字提供前跟文字提供后，那按下计算，那这里呢，它就提供了彼此之间差异的变化，所以呢，我就想说这个函数库应该还不错，我就来使用。所以我回到了 ChatGPT， 我就来询问。所以呢，这里我就提供了prompt， 请帮我用 diff-match patch 来设计一个前后文差异分析的工具，使用 Bootstrap 5.0 设计前端，有两个text areas 左右两边，再加上一个按钮，按下去即可分析。我按下去这个请求之后，它就开始来提供程式码。好，这样子它就完成。我来到了 Visual Studio Code， 我开启一个新的网页，然后我就直接把它所提供的程式复制贴上。完成了之后，我来看看长得像什么样子。所以它这里就提供了左右两边，所以这里我打 ABC、ABCD 分析差异，并没有成功。那这时候就要来分析看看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我按下了分析 Console， 它所以说那个函数库它找不到。好，找不到的原因有可能是没有成功的汇入。所以这里我回来这边来看一下它所提供的函数库。所提供的这个函数库连结已经无法使用，所以呢，我就到了 CDN.js 的网站来更新。好，我搜寻 CDN.js， 这里有很多函数库，我搜寻 diff-match 跟 patch 这个第一个，好，按下 script 复制下来，回到了我的 Visual Studio Code， 我把 ChatGPT 所提供的移除掉，然后贴上新的，储存起来，左边打 ABC， 右边打 ABCD， 分析。成功了。如果我有新增，DD 删除，所以当我更新完这个函数的连接之后，它就已经可以正常的使用。成功，好，成功，看中文有没有成功？好，中文也没有问题。那有时候在写程式的时候，它会有问题，所以我现在复制程式。所以现在我来到网页，我把程式贴上去，我来分析看看。程式上面也没有问题。如果我加了123，它这里就删除了123，我这里加上了ABC， 它这里就新增了 ABC， 所以是没有问题的。最后呢，我只是在透过一些方法呢，
把这个分析后的结果用颜色的方式来显示，有红色跟绿色。同时，我有提供了删除几次以及新增几次的一个额外的资讯。最后呢，在字数我也把它加上去这个功能。好，这个影片就到此为止。如果你想要学更多的 AI 相关的资讯以及程式设计，别忘了锁定本频道。谢谢您的收看，下一期再见喽，拜拜。